汉中的油菜花海太美了，汉中的热米皮太好吃了。汉中这么宝藏，我居然才知道。在最好的季节，带你一起游玩陕西汉中。从我开车进入洋县起，金黄色就陪了我一路。这个季节，汉中仿佛泡在了油菜花海里，农家村舍与盛开的菜田，乡间小路与蜿蜒的汉水，共生出世外桃源般的美景。到了汉中市区，在老街上闲逛，两侧是高大的梧桐树，仿佛走进了浪漫的老南京。街边茶馆的门口，鲜花正在开着，汉中人在低调的文艺，低调的松弛着。听到汉中本地人说话，有一点点偏向四川的口音。走饿了，尝一尝汉中的特色热米皮。哇，这个热米皮太滑嫩了，热米皮口感奇绝，搭配着秘制的辣椒油。走着走着，闻到一股香味儿，是一家锅盔店。这个锅盔看着没什么，但吃起来很好吃。烤过的面皮里夹着肉，一口咬下去就感到惊艳。最后再来点特产核桃馍，口感酥香。吃完后去逛一逛汉中博物馆。汉中博物馆是我见过最美的博物馆，每当有人在这取外景拍写真，这里仿佛是江南园林一般，亭台楼阁，多山造湖，庭院深深，竹影婆娑，玉兰花开，海棠依旧。这里原是汉中西汉三遗址之一的古汉台，刘邦在此发迹，而后才有了汉。西汉三遗址的第二处是拜将坛。拜将坛是刘邦拜韩信为大将的古坛场，有一座高大的韩信雕像，展馆也详细介绍了韩信的传奇一生。拜将台内部还有一座世纪大钟，这个是西北地区最大的铜钟，这个是2000年汉中市全市人民共同出资铸造的，重约11吨，代表着汉中市的疫区实现。拜将坛介绍了汉中的历史脉络，展出的文物也多于古汉台。镇馆之宝的这个铜马以及这边的摇钱树，都因为在维护没有展出来，但在这里看到了诸葛亮做的木牛流马的模型。汉文化得名于汉中，而汉中得名于汉水，所以黄昏时分赶往天汉湿地公园看汉江日落。天汉湿地的美出乎我的意料，无数岛屿嵌在平静的水面上，岛上是茂密的丛林，无数飞鸟栖息其中。走在栈道上，右手是气势恢宏的天汉楼，左手是汉中又一年的盎然春意。身边是无数惬意的人们，远处是田园里的袅袅炊烟。我不自觉地沉醉在这片美景里，直到太阳一点一点西沉，直到这片美景最终定格在回忆。第二天启程汉中油菜花主会场勉县，先去逛一逛诸葛古镇。这里是以三国文化为基础打造的小镇，三顾茅庐，草船借箭，铁索连环，无数典故让人穿梭在《三国演义》的章回里。诸葛古镇的核心是武侯祠。勉县武侯祠始建于蜀汉，是众多武侯祠当中建得最早的，被誉为天下第一武侯祠。诸葛亮之墓呢就在这里的不远处，而且马超墓也在这附近。从古镇望向远方，远山与油菜花海唱起了那一首歌。圆墩镇龙湾景区内，洋河蜿蜒而过，远山与河流之间是大片大片的油菜花田，花朵的金黄色把田野涂遍，春风把花香吹到很远很远，勤劳的蜜蜂在花丛里辗转流连，而村里的人也悠闲着洗衣做饭。那一天，我奔跑在田间小路上，回眸的一眼，汉中的美又在记忆里无法弥散。汉中到底有多少惊喜，会让我每走一步
都能够看到不期而遇的美。汉中到底有多少故事，会让我每逛一次都能感受到历史的厚重？吃米皮，看花海，这个春天来汉中吧。若是月亮